好，关怀地震受灾民众的生活状况，民众党号召了各地爱心团体，募集了一大卡车的物资，白天从台中出发，晚间送抵花莲，并且分送给山海关和富裕金华两栋大楼的受灾户。民众党表示，募集行动会持续的来进行，希望能够把来自各界的关心来送到花莲。一大卡车的物资中午从台中装箱，晚间九点半开抵花莲。这是民众党号召各地区社团所募集的爱心物资，要关心花莲的地震受灾户。因为就是太仓促了，所以我本来打算说还是过两三天再一起筹备一起来，但是我想想不对，因为余震一直过来，那我想说假如又发生灾难的话，我的物资假如没尽早送进来的话，哦，那最后可能会就是生怕他们享用不到这些他们该有的福利。这一次就我们的灾民有反映说还有一些生活上的物资哈，然后因为灾民有这次有2000多户，然后我们爱心还是慢慢的集聚，然后一起帮花莲加油，感谢所有全省的好朋友哈来赠送的物资，谢谢。这批物资分别送到吉安乡山海关大楼，还有花莲市的富裕金华大楼。看到满满的民生物资，大楼主委都非常感谢。毕竟物资到我们这里来之后，我们有些民众他可能在生活上的负担就可以减轻一些，对，那对他日常生活来讲都是有帮助的。很感动，对，而且他们真的很猛，对，而且连夜再赶回去，对啊，就为了送我们这些灾民这些物资，对，我们真的是很感谢。这些物资对你们有没有多少一点帮助？多少一定都有帮助，对，肯定是有帮助。这次送爱到花莲的团队包括了民众党大理市党部太平区里的主任陈华维，还有埔心生命礼仪田中重寿宫，以及米兰圣安有限公司。他们卸下物资之后，立刻再开车回台中，一天18个小时往返，非常辛苦，但也让花莲人感受到来自各界的爱心关怀。谢吕慧焕世报道。